几十公里。现在找个露营地，这个露营地是个公园。朋友们，今天出发了啊！从滨州出发，往临沂方向走。今天走的是国道205，过黄河大桥。现在我们马上要过黄河大桥了啊！进入滨州黄河大桥。限高杆2.5米。继续行驶20。上入黄河大桥了啊！老九说的黄黄的，就是大桥的两边黄河。高新区欢迎你。今天的路程跑了几十公里，现在找个露营地，这个露营地是个公园。哇，这块老漂亮了。现在我们3辆车呀，都停在这个露营地车位上了。那边就是一个公共卫生间，对面那块就是个公园，公园那边还有一条河，一会儿吃完饭啊，到河边去看看。到了露营地，我第一步啊，就是把观景窗开开，室内来通通风啊。好了，现在去一趟卫生间，回来开始做中午饭了。今天就不走了啊，今天就露营到这儿了。样哈，老三也是。把观景窗也开开了，这大卫生间真够大的了。看这地方，这卫生间太干净了。这块有3个水池子，上边还有3个小镜子。这么大个卫生间啊，还收拾的这么干净。下边有一个水池子啊，在这块打水非常的方便。因为我们在外旅游，专门找有水有电有卫生间的地方。完事儿，洗漱完了，回车做饭去。现在把厨房打开了啊，开开厨房开始做饭。今天中午做点什么？今天中午还做炸酱面，打点肉卤子，下点挂面就可以了。今天用煤气罐做了啊，这个公园这块不允许烧柴火炉，今天咱们用煤气罐。切点葱姜蒜，把油放锅去了，爆锅。把这肉放里边炒一炒。天天吃肉，还把这个手给切了，还切点葱花，把手切坏了。昨天晚上包饺子剩点馅子，就用这绞馅子做点卤子就可以了。也给它爆锅，炒一炒，放点酱油，放点老抽就可以了啊。这绞馅子里边什么料都有。酱已经做好了，放点酱啊。咱们做炸酱面呢，放黄豆酱。最后用点淀粉勾一下芡，现在已经做好出锅，水烧开了，
拌面也下里了。这又买的蒜香肠，这个是什么肉肠啊？就这2块肠得多少钱？多少钱，老九？49块啊！你看在这儿呢啊，49块3，2轱辘肠1斤都不到，1斤都不到。对呀、它80多块钱1斤呢，是吧？87块多钱1斤。那就有1斤啊。今天的旅途就到这块了，到这就不走了。中午下点面条，炸酱面啊。看我的荷包蛋怎么样？这是不是荷包蛋呢？对呀、全都烂了，没打出形来。来，今天是中午饭，一会儿吃完饭带朋友们去上那边公园里溜一圈。好了，这一段视频就到这儿了啊，朋友们，下一个视频见。